秘书长对接任经济部长有信心吗？这1号表情很微妙，不过传出总统内阁改组经济部长郭志辉要打包了，改由有财经背景的行政院秘书长龚明鑫接任。龚秘书长在整个国家的经济发展政策上面，其实都是非常的熟悉。现在面对着对等关税的冲击，对产业的辅导跟出口的加强都非常的清楚。我相信由他来接任经济部的话，一定是一个适才适所的安排。对比朝野都摇头的郭志辉，蓝绿对龚明鑫似乎都买单。那空出来的行政院秘书长职务，传出由总统府副秘书长张敦涵接掌。总统张敦涵副秘要接这个行政院秘书长吗？总统没回应。从基层做起的张敦涵，曾任前总统蔡英文相当信任的幕僚，当过总统府发言人后兼任总统府办公室主任。但蓝营也没忘记煽动中小企业预算的争议。台美之间的对等关税的问题，竟然去造谣来助权大罢免。现在看起来，它的功能不过就是一个监军的头子而已。总统，驻美代表会换人吗？别媒体称，驻美代表于大雷将转任西班牙，传改由国安会副秘书长徐思俭赴美，更指美方拒绝无招谢。只是涉外人士向 TVBS 表示，根本没有启动人事作业，一再的放话已对驻美代表处运作造成困扰。目前没有相关人事规划。牵一发而动全身，传出总统府发言人李问可能接任国安会副秘书长，前驻欧盟代表李纯和台北市议员赵怡翔也可能担任国安会咨询委员。这个都属于总统的人事权，其实不应该也不便由我这边做进一步的阐述。对于他们一些比较年轻或者是也有一些经验最主要还是要对美工作啦，特别对这个川普跟内阁官员们有一定的接触，我倒觉得这个是相对非常重要的。调整人事盼新气象，但到时候就看实际的政策如何。TVBS 新闻主管号刘婷婷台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